到茶网茶学院，再走进茶叶王国，带你了解名优绿茶的世界，与带你装逼，带你飞小编，教你冲泡名优绿茶种。小编为大家介绍了名优绿茶的基本特征与冲泡方法，今天我们将延续这个话题，带大家了解如何保存名优绿茶，避免不必要的浪费。名优绿茶怎么存放，解析名优绿茶的基本属性。在了解如何存放名优绿茶这个话题之前，我们得先对茶叶的基本属性有更加深入的了解。不同于常见的大宗绿茶，名优绿茶在选料、制作过程等方面会更加严谨和细致。一般来说，嫩度越高的名优绿茶，其属性愈加活泼，很容易发生氧化的现象。而茶叶一旦氧化过多，其品质会逐渐下降，最终影响到茶叶的品饮与营养价值。容易氧化的名优绿茶，存放名优绿茶的注意事项。针对名优绿茶的特性，我们又该如何保持好它们呢？在日常生活中，主要有以下注意事项。首先，要有效阻隔茶叶与空气的接触。名优绿茶的存放难点在于它很容易发生氧化，因此存放名优绿茶的重点在于如何避免茶叶与空气接触过多。日常生活中，取用茶叶之后，应当将茶叶袋内的多余空气排出，再放置于冰箱，可以有效放缓名优绿茶的氧化速度。鲜嫩的名优绿茶，其次要避免过高的温度。名优绿茶在存放的过程中，很容易因为环境温度的变化而发生剧烈的变化。例如，把存放于冰箱的茶叶放置在常温环境中，过一段时间之后，茶叶很容易发生黄变、吸潮等现象，从而会影响茶叶的品质。因此，最好把名优绿茶存放于相对固定的地方，而不宜经常变动。温度过高容易让茶叶黄变。再者，定期检查茶叶的含水率，除了氧气与温度，湿度也是保持名优绿茶的关键指标之一。名优绿茶的含水率一旦过高，其发生霉变的概率会大大增加。如何检查名优绿茶的含水率呢？一般来说，含水率得当的名优绿茶，其表面较为干燥，条索很容易捏成粉末状，湿度也很关键。掌握了名优绿茶的特性之后，再来谈保持方法就比较容易了。通过隔绝氧气，避免过高温度，以及检查茶叶含水率等方式，我们尽可能让名优绿茶的特性得以保留，也才有更多机会见识到它的美感所在。版权声明：一道茶网原创文章，转载请注明出处和原文链接，否则追究法律责任。